好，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讲义的第10页，裁切工具。好，那我们刚刚讲的都是选取居多，那现在要开始对这个画布啊去做一些裁切的动作。那裁切工具其实还蛮容易理解，就是如果你在用一些桌面上截取的那种小软体啊，其实也是一样的原理，它就是可以去截取你想要的范围。好，那这边一样就是等一下请大家帮我打开067档案，然后这个就是我们如果每次想要固定裁切成一个固定尺寸的比例的话，你可以在做这个裁切工具的时候啊，然后这边去设定，或者是直接设定你要的大小。那我这边请大家是帮我设定75，那你也可以自己做你想要的那个大小都可以。这个就是切那个固定尺寸。那如果不去设定的话，没有强制，就是直接用拉的。那这个我刚刚已经做了70跟50，所以它已经帮我框起来了。现在电脑已经等我这个指示说，我已经选好了大小。那这个上方这个地方会有一个打勾，或者是叉叉，或者是回复。这就是如果你确定你要这么大小的话，你就把它按确认。然后不要的话就是取消目前的，或者是回复上一个那个动作。那我们先不要这个，不要刚刚的那个裁切的范围。然后我这边想要自己去把下面这个木材的地方裁切掉的话，你也可以直接这样子去选，把它选到我想要的大小，这样是我想要的，然后就按打勾。好，它就把我其他地方裁切掉。觉得这个还蛮容易的，但是你要去稍微看一下上面的功能，就是你可以去设定那个大小，然后或者是用比例的方式去算，或者是直接去下指令给它。然后另外这个检视的方式啊，有3等份，有格式的格点的方式，这边你都可以去试一下。比如说用格点的话，它看的那个效果会不一样。那补充一个就是这个画面啊，现在是没有指标的。如果你以后在做一些档案的时候，你那个尺寸上要非常的注意大小。所以检视这边啊，你可以先把指标拿出来，你就可以比较明确去看到尺寸，然后我们就可以比较明确的看到说这个图片它的大小。所以另外一个动作就是请大家帮我把指标这个功能拉出来。那这个指标就是也是一样，就是大家还蛮常，就跟一般的软体都一样，它就是可以去检视它的大小。OK， 所以这个还蛮简单，但是你去稍微试一下上面的功能。一样就是等一下请大家帮我打开067档案，然后这个就是我们如果每次想要固定裁切成一个固定尺寸的比例的话，你可以在做这个裁切工具的时候啊，然后这边去设定，或者是直接设定你要的大小。那我这边请大家是帮我设定75，那你也可以自己做你想要的那个大小都可以。这个就是切那个固定尺。好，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讲义的第10页，裁切工具。好，那我们刚刚讲的都是选取居多，那现在要开始对这个画布啊去做一些裁切的动作。那裁切工具其实还蛮容易理解，就是如果你在用一些桌面上截取的那种小软体啊，其实也是一样的原理，它就是可以去截取你想要的范围。好，那这边有那个裁切的范围，然后我这边想要自己去把下面这个木材的地方裁切掉的话，你也可以直接这样子去选，把它选到我想要的大小，这样是我想要的，然后就按打勾。好，它就把我其他地方裁切掉。觉得这个还蛮容易的，但是你要去稍微看一下上面的功能，就是你可以去设定那个大小，然后或者是用比例的方式去算，或者是直接去尺寸。
那如果不去设定的话，没有强制，就是直接用拉的。那这个我刚刚已经做了70跟55，所以它已经帮我框起来了。现在电脑已经等我这个指示说，我已经选好了大小。那这个上方这个地方会有一个打勾，或者是叉叉，或者是回复。这就是如果你确定你要这么大小的话，你就把它按确认。然后不要的话，就是取消目前的，或者是回复它的上一个那个动作。那我们先不要这个，不要刚刚下指令给他。然后另外这个检视的方式啊，有3等份、有格式的格点的方式，这边你都可以去试一下。比如说用格点的话，它看的那个效果会不一样。那补充一个就是这个画面啊，现在是没有指标的。如果你以后在做一些档案的时候，你那个尺寸上要非常的注意大小。所以检视这边啊，你可以先把指标拿出来，这边你就可以比较明确去看到尺寸，然后我们就可以比较明确